好，那大家可以看到，就是今天呢，我们是半天的一个课程，然后呢，明天也是半天的一个课程，后天是1天的一个课程，然后我们就到了什么元旦，对吧？好，为什么把今天和明天的课程拆分下来呢？因为我们今天和明天的一个课程相对而言比较综合。好，为了让大家更好的一个吸收呢，我们把今天和明天的课程拆成2把。好，然后呢，我们的所有的一个备课代码，第4天、第5天的资料都已经放进来了，我们课后可以做好相关的一个预习工作。好。那我们来看这是我们今天是学习我们第3天的一个内容，对不对？那第3天呢，在上课之前呢，我们这边推荐5本书，对吧？好，是吧？然后呢，这5本书的话，就相对而言有2本技术的一个书籍，3本就是与我们开发人员相关的一个书籍，同学们可以课后可以看一看，有时间可以看一看。好，然后呢，我们在上课之前呢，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就是我们在前面的我们的一个复习吧，我们把前面的东西复习一下。好，那前面的话就是我们在第2天我已经把第2天的一个总体的连不上是吧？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在第2天我们主要是学习了哪些东西呢？其实第2天我们主要是学习了2个控件，然后呢，围绕这2个控件是不是衍生出来很多的一些东西对不对？好，那我们看这2个控件主要是哪些东西呢？那我们首先来看一下，第一个是 label， 对吧？那一看到 label， 我们就想到这个 label 是用来干嘛的，同学们？是不是就是用来显示文字的，对吧？好，那而且我们 label 我们的一个学习是既要掌握 label 在 storyboard 里面的一个学习，还要掌握 label 在代码里面的一个学习，对吧？好，那 storyboard 和代码里面的一个学习的话，主要是对它的一些属性进行了解，对吧？关于这些属性，还有就是我们 label 里面的一些其他的一个方法，同学们有问题吗？应该没什么问题，对吧？好，至于比如说，我这个属性为什么要这么写？我这个方法内部是怎么实现的，对吧？那这一块呢，我们目前的话，我们不需要来了解这一块。等到我们学到后面，当我们有一定的一个技术的一个储备的时候，你就会慢慢的去研究它底层的一些东西。目前我们不要去研究它底层的一些东西，知道吗？好 ，OK。然后我们再来看，就是我们的一个 UR Image View 的一个运用。而对于我们而言的话，一个重点和难点也在这个什么 Image View， 对吧？好，那我们来看，那 Image View 呢，这边展开应该是非常的多的。那同学们再看是不是这么多？好，是这么多，因为就是我昨天特意把它整理出来，方便同学们，对吧？课后的来复习预习，对吧？这样是不是更有条理一点，对吧？重点也在这里面啊。好，那我们来看，我们的一个 Image View 呢，我们首先是不是讲了一个设置图片和内容的一个模式对吧？好，那设置图片的话，主要是我们通过2种方式，第一种呢是通过 storyboard 来创建，第2种呢是通过代码来创建，对吧？好 ，storyboard 呢，那同学们怎样？在我们以前对吧？我们的一个图片资源呢，在插扣，应该准确来讲，在插扣5以前，我们的所有的图片是放到 suppose file 里面的。然后呢，现在我们是放到哪里面现在有个 x 的之类的。那其实，在我们的插扣 ROS9 之前呢，它是这样一个文件夹，知道吗？后面我们是不是就转成另外一个什么 x 的之类的这样一个文件夹？反正你知道它们是同样一个东西好，那到后面呢，我们不可避免的要经常的去用到一些图片。可能当我们做 APP 的时候，我们是不是也要来用到一些图片那怎么办呢？我们是不是没有美工没有美工的话，其实有一个网站，我感觉非常好，那同学们可以进来看一看，是哪个呢？是有一个叫图标引擎的，有个图标引擎。好，图标引擎我们搜一搜。好，就是这个网站我们进来，同学们看这是不是就是说它里面有50万多个图标，对吧？那比如说我这里给它一个 uncle， 好，随便搜一个，同学们有没有发现这里面是不是各种图标都有是吧？好，那我们比如说我们就随便点这个进来之后，同学们仔细看，这个里面是不是包括这个图标 PNG 的，然后呢 uncle 的图标，还有什么各种尺寸的图标都有是吧？好，所以说我们以后呢，你要找素材，或者说要找其他的一些东西你可以进到这样一个图标引擎的这样一个网站里面来搜索，知道吧？好，然后我们继续往下走看那我们接下来主要是讲我们的 Image View， 它在什么代码中的一个创建，对吧？那代码中创建唯一有一个重点难点是在哪里呢？就是我们的一个什么内容模式，对吧？好，内容模式的话，其实它也是有规律可循的。那这个规律呢，我们是分为怎么来分呢？同学们，是不是分为3块对吧？好，然后呢，我们3块里面，其中的前2块。在带有 scale 这个单词的，是不是它这个图片就有可能会被什么拉伸或者什么压缩，
对不对？好 ，OK。然后呢，我们来看这个 scale 的话，是不是第一个content mode scale to fill？这个呢是加我们的一个图片，它拉伸填充至整个 image view， 图片显示的一个尺寸跟什么 image view 的一个尺寸是一样的。好，然后我们既带有 scale 和 aspect 的这个单词啊，我们是不是就什么？保持我们这个图片的一个宽高比，对吧？那无论我怎么拉、怎么压，对吧？那这个图片它是始终不会变形的，对吧？但是有可能会什么？失真，对吧？好，那所以说在这样的一个情况下，我们是不是有两种啊？第一种的话是什么 ？Fit 是什么意思啊 ？Fit 是自动填充，对吧？有可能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呢？那他们这个是不是可能我这个图标这个 image view 这个空间这么大，然后呢我这个图片可能是怎么的？是不是就这样周围要空出一大块的，是吧？好 ，OK。然后呢我们来看还有一个什么 aspect fill，aspect fill 是什么？哥们？是不是就是什么？你看我这个假设这是一个什么image view 对吧？然后呢我这个图片它是比如说这么大，然后呢它会怎么做呢？那他们这个它首先会这么拉，好拉到这里，这边对齐，然后呢这边还空出来一部分，它是不是再这么拉？好我现在是不是有一个宽度等于我们这个 image view 的一个宽度了？好，或者说什么同学们，高度也是一样的嘛，反过来是不是一样的？对不对？那我就不继续往下拉了，我会怎么做啊？我会把多余的部分裁剪掉，对吧？好，这是不是就是我们的一个 fill？ 好 ，OK。然后我们再来看第三种是什么？没有带有 scale 单词的这个图片肯定不会被拉伸，对吧？那这个里面其实我们应该是非常好理解的，像什么顶部啊、左边啊、右边啊之类的，同学们应该试一下就差不多了，对吧？好，那我们 content mode 应该是在座的每一个人都能够掌握吧？应该没人能掌握，对吧？好，当然这里面是不是还有一个裁剪啊？那裁剪的话，那同学们就是什么？超出什么 image view 边框的一个部分，我们是不是用 clear to bounds 等于 yes 把它裁剪掉，对吧？它默认是 no。好 ，OK。然后我们再来看，我们是不是接下来讲了我们的 image view 设置 image view 的一个 framework？ 好，设置 framework 呢，我是把我们开发中最常用的4种方式是不是介绍给大家了，对吧？好，当然就这个里面还有其他的一些写法，我也把它统一总结出来，那同学们可以看一下。那我们首先第一个。init 就是 alloc init with image， 这样是不是就默认就是有什么？默认就有尺寸，而且这个尺寸就是什么？图片的一个尺寸嘛，对吧？但是我们这里面是没有什么的位置的，我们要调整它的一个位置，应该用什么来调整？Center， 其实你要调整位置各种方式，对吧？但是我们主流的是用什么 Center 进行来调整，对吧？好，然后我们再来看，那我们看第二种的话，那他们这个，我们是不是先拿到这个图片对象，然后呢，我们是不是等于什么 CG-React make 是不是 image 点 size 点 was image 点 size 点 height， 对吧？这是第二种，这两种应该是没什么问题，对吧？然后我们来看第三种的话，其实这种我没讲，但是我们用的比较少。但是今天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就是什么直接赋值 size， 但是会出现 OC 错误。为什么会出现 OC 语法错误啊？结构体，同学们，我们是不是讲结构体是值传递的，对吧？然后呢，我们这个里面什么？同学们看啊，你这个 frame 啊，它是 image view 它的一个属性，是吧？是它的一个属性。它这个 frame 呢，它是实现了 set get 方法，对吧 ？size 和 was 有没有实现？它只实现了什么？ get 方法，就也就是说我只能从它这里面取值，不能够给它改值，对不对？好，那我们要做操作的话，我们只能够从哪里面做啊？从 frame 这个手上来做手脚，对不对？好，当然到后面我们是不是我在前面是不是也讲过，我们可以抽一个什么分类啊，对吧？分类同学们有抽过吗？有抽了吗？抽了是吧？好抽了之后，其实你用起来就非常舒服了。如果没有抽也没有关系，到后面呢，我们也有专门的课程来讲这块知识。好，那如何赋值呢？那我们打开，同学们是不是首先第一步，我们是先用一个临时的一个变量把这个 frame 拿到之后，我们是不是再用这个临时的变量把我们这个 image 点 size 赋值给它，然后呢，我是不是在这个里面来做相应的一个修改就 OK 了？是吧？好，这个是和我们前面讲的是一样的。好 ，OK。然后我们再来看，还有一些其他的一些写法。其他的写法就是什么？就直接结构体的一个什么赋值啊，对吧？结构体的一个赋值，那同学们看啊，我们是不是在前面要加一个 CG-React， 对吧？好，然后呢，这里面这个赋值方式，同学们见过吗？CG Point Make 不就是一个什么点吗？
通过点来决定它的 100就是 x 值，100是不是也是 y 值啊？对吧？然后后面是不是就是一个什么位置啊？位置是不是 size 是不是就是它的一个位置啊？好 ，size 里面是不是这个结构体里面是包括什么 width 和什么 height， 对不对？好 ，OK， 所以说你能了解这个，那下面这个应该也没有什么问题啊。下面这个 CG point make 0是什么意思啊？00点，对吧？好，那后面是一样的。好 ，OK。然后呢，同学们看啊，那我们修改 frame 它的3种方式，是不是同样也适用哪个 ？bounce 和 sit 是不是同样也适用啊？直接使用什么这样一个结构体CG react make 这样一个结构体函数。第二点呢是什么？利用临时的一个结构体变量进行赋值，对吧？然后第3点就是直接运用结构体进行赋值。好，那我们其实你只要掌握，比如说我感觉只要掌握1和2就差不多了，对吧？因为我们在后面开发就是用1和2，因为像这些啊，只有在特殊的情况下我们可能会用到，所以说我们需要了解。好 ，OK。然后我们接下来是不是讲了一个什么资源的一个管理啊？那资源的管理的话，这一块知识点非常重要，我们一定要把它掌握。那同学们，像我们为什么这块资源我们放的本地的资源啊，对不对？为什么它不能够直接用路径去拿呢？为什么不能够直接用什么本地的一些路径去拿？打包了以后升级。因为我们这个 APP 你要想到一个问题，我最终是要运行在各个人的一个手机里面。那你别人能够在其他的地方能够从你电脑根据这个路径来拿到吗？不能吧，对不对？那我们是不是要把所有的资源放到我们的一个资源包里面啊？资源包在哪？是通过什么一种方式来拿到这样一个资源包，同学们 ？NS Bundle、Main Bundle 是不是拿到这样一个资源包了？然后呢，我们是不是在这个资源包里面，我们能够拿到我们整个项目、整个应用中所有的一些资源，是不是都在这里面啊？好，那我从这个里面去取到的资源，是不是我最终会打一个包到你手机里面？我从这个包里面取，无论你这个手机在哪里，我只要有这个包，我是不是就能够拿到？对吧？好，可以理解啊。好 ，OK。然后呢，我们是不是在这里面，我们是不是还讲了几个注意事项？哪几个注意事项？就是我们图片放到什么？放到哪个里面？Assets 这个里面，对吧？我们是拿不到哪个的图片的什么东西的？路径的，对不对？好，所以说我们要取图片，只能够通过一种方式来取，哪一种方式啊 ？Image name， 对不对？好，那但是我们用 image name 来取，它是默认就带有什么的？带有缓存的吧，对不对？那我是不是有的时候呢，我为了维持我的一个什么效率、性能的话，那我们这个图片可能大批量的图片的时候，我是不需要什么缓存的。那这时候我们是不是得用另外一种方式来加载图片？什么方式？Image with contents of file 是吧？对不对？好 ，OK。那通过这种方式的话，我们就要把这个图片资源放到哪里面？项目中来吧，是不是？但是放到项目中，我们一般放到 supporting files 这个里面，对不对？好，那放到这个里面主要是有3个注意点，一个是勾选 copy 的一个问题，对吧？勾选 copy 的话是不是什么？如果不勾选是怎么样？同学们？就是引用，对吧？我仅仅是能够用你这块资源，但是我还不能够占有你。对不对？那我如果说要完全的占有你，我怎么做啊？要把它 copy 一下，对吧？好 ，OK。然后我们再来看，还有一个 add to targets， 这个呢主要是针对于谁的？针对我们的一个资源，最终打包的时候是否会被打到哪个里面？资源包里面，对吧？同学们有试验过吗？客户应该要自己试验一下。哎，如果我不勾选，然后我进到这个资源包里面，我看有没有打进去。对吧？好，所以说客户要试验一下 ，OK。然后我们再来看，还有一个 edit folder 是什么意思啊？添加文件夹，对吧？好，那这个添加这个文件夹呢，主要是什么？针对于我往项目中拖一个文件夹这样一个情况，对吧？那同学们看，如果说这第一个它是会怎么做啊？创建一个虚拟的文件夹，创建一个虚拟文件夹，给你感觉好像是我这个东西啊是在一个文件夹里面。是一层一层的，对吧？但是我去取它，同学们，它其实和我的类啊之类的是在哪一级目录上？同一级目录呀，非常好，好 ，OK。然后呢，如果说你勾选下面这一个的话，那就是真实的文件夹。我如果要去从这个里面拿到它的资源，我得怎么做啊？一层一层的往里走，对吧？那至于有同学可能会有个疑问，为什么要用它呢？那到后面我们学习，比如说当你们学习 HTML5的时候。要把什么？我们 HTML5里面的一些资源拿到我们 OC 里面来的时候，那这时候就需要用到这一块。当然到后面同学们慢慢就了解了，知道吧？好 ，OK。然后我们再来看就是什么注意事项。注意事项的话，那同学们看，
我们在往我们的 access 点 .access 这个里面，对吧？如果同学们，如果我往这个里面放一个什么文件夹，你觉得它会有文件夹的一个路径吗？没有，对不对？好，只要你往这里面你放100个文件夹，一层一层的，它里面的图片还是和图片是在同一级目录下，明白吗？好 ，OK。然后我们接下来是不是就讲了一个什么真动画？那真动画的话，那同学们有什么不了解的地方吗？应该都了解吧？因为我们主要是把它的一些属性啊，是不是了解清楚？是不是按照我的上课的一个思路来写，应该是没什么问题的，对吧？好，没什么问题了。好 ，OK。然后呢，我们说主要是音频这块，音频这一块的话，那我们只需要了解一下这个，因为音频的话，我们到后面会有专门的一个课程来讲它。好，所以说不了解的同学们可以什么暂时的先过掉，知道吧？只要能够把它集成到我们的全环里面来就可以了。好 ，OK。那这是我们的一个音频。然后呢，我们接下来是不是讲了一个什么加载什么缓存的这样一个加载什么无缓存的一个图片啊？加载无缓存的一个图片，我们主要是什么？通过 image name 的这种方式来加载的，对不对？好，那为什么要加载用这种方式来加载呢？是不是方便我们下次调用啊？如果我们下次调用的时候，是不是就不需要重新的去获取啊？那这样我们的一个访问速度是不是相对而言就会非常什么快啊？对不对？因为它已经在你的内存中临时存在了，是不是？它不会从内存中干掉。我们取资源，同学，我们首先第一步从哪里面去取啊？从内存里面来拿嘛。对不对？好，所以说你这里面它就始终在内存里面，但是呢，那同学们看，它也是有什么优点和什么缺点的。优点是什么？如果我们这个资源经常用，那我们就干脆把它放到内存中了，对吧？不需要什么耗时的一个读写的一个操作吧？因为读写的操作是不是最慢的？对不对？好 ，OK。但是呢，如果说你这缓存越积越多，我们手机的一个内存是什么？有限的，而且也是非常宝贵的，对不对？好，那这样的话是不是会影响我们的 APP 的一个运行效果啊？对吧？好，那我们这个优点和缺点呢，我们需要我们自己做一个合理的一个衡量。你感觉这个图片是经常用的，你就放到 access 这个文件夹里面；不经常用的，你就放到哪里面？项目中，对吧？放到项目中的话，一定要用什么？另外一种方式来加载。好，那我们主要是这样的一个东西。好 ，OK， 然后呢，我们来看最后一种，就是2种加载方式，同学们应该都没什么问题，对吧？然后呢，是不是还有一个延迟加载啊？延迟加载的话是什么 ？ABC perform select， 对吧？好 ，select 就是一个什么方法嘛，对不对？然后呢，这是1、2、3是个什么参数？这里呢，延时的一个时长，对吧？好，那然后呢，那同学们这个，其实我们是不是在第2天的时候，是不是主要就是这么多内容啊？应该复习一下，应该就差不多都能够掌握了吧？好 ，OK， 然后呢，我们接下来就来讲我们今天